皇帝对他宠爱有加，你这辈子再也不许离开朕，朕就是你的北斗星大哥。初恋为他深情守护，你别怕，我可以当你的北斗星啊。若能回去，你还愿意吗？一代贤后将情归何处？想必他的主人是你朝思暮想的意中人吧？你一直放不下的故人就是我。她毕竟是朕的皇后，你对她就全无君臣之礼吗？你可知欺君何罪？大汉贤后卫子夫，东森戏剧台敬请期待。